好的，谢谢大家来参与今天的剪花特调。那刚才因为没有做一个开场，没有说特别的说明，是因为这个今天这个节目比较是属于实验性质，或者是这是一个比较没有那么太在意，就是舞台跟舞台下跟舞台上之分。那其实我们今天的一开场呢，也是尝试做那个 APP， 所以不晓得刚刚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。投射在那个那边的墙壁上面，其实就是做一个实验。那其实也是希望可以用不同的元素呢，来作为今天铁花特调的演出。那其实铁花特调呢，它其实是我们每个月的第一个礼拜四的一个演出，那是比较属于是乐手就是演奏类型的部分。那其实刚刚我们所听到的音乐都是不经彩排，都是在现场他们以当下可能的情绪，或者是乐手跟乐手之间以乐器来表达他们，或者是跟他们之间做的交流跟沟通。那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这个节目。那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乐手老师，鼓手 Boogie， 我们再次谢谢他。接下来呢，这个烫了头发的贝斯手贝斯老师光复，还有刚刚在上半场的贝斯老师阿姆，也是贝斯手。那接下来呢，这个是乌马克店长原味酝酿的吉他手萨基努。好，那这个是来自我们东大音乐系哈，非常听众的一位，他叫做 saxophone 手，他叫做玉婷。大家好。好，再来就是，比较不熟悉，你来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来自台东高中啦，然后。高中生吗？对。然后，林崇祥。崇祥。非常的优秀。再来呢？谢谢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活动呢，就到这边结束。那我们每个礼拜三到礼拜天都有活动，欢迎大家都可以继续来铁花村，听音乐、看表演，然后继续支持铁花村。那我在这边呢，仅代表台湾好基金会还有铁花村，再次谢谢大家。接下来我们就敲钟下课，晚安。